老铁们，这样你给我点个赞，下期我给他把屁股废了。这一期先试一试手感，我看看评论区有多少人支持我废了他的屁股。今天阳光明媚，又是小赚几百的一天，两台挖机一起干活，好像一天下来时间都快很多。今天的任务就是把两边多余的土全部甩进这个凹槽，把堤坝填起来。显然这一点土肯定不够，那就先全部甩进来，能填多高就填多高。这水库的堤坝要求比较高，所以基本上每一层都只填3到50公分，就得全部仔仔细细的碾压2遍。施工人在上面看着，基本不能放过每一个角落。当我们做了一上午，基本上堤坝两边的土全部甩过来也不够，那么土不够就需要在别的地方拉土过来填。所以当外边的土挖到差不多了之后，我们就先不填了，先把剩余多的一点土全部把它集中起来，修出一条路。这堤坝的口子特别窄，在这里修一条路其实还比较有难度。路是可以随便修好，但是拉了土的重车它就不一定能够下来，所以说这条路还不怎么好搞。当把这条临时道路全部填到位之后，这个水泥路跟新路的接口，我心想着肯定不行。如果重车到了这个地方，一边是水泥路特别的硬，一边是这个泥巴路特别的软，那么重车当从这个水泥路直接下到泥巴路的时候，它可能就会压到很深，而且这个边上这么高的坡，如果外边突然下沉厉害，那么肯定就很危险，严重可能还会导致泥如打滚。所以我就想了这么个办法，利用地上现有的资源，带了几坨大石头上来，把接口的这个地方用石头填出一个坡度。这个石头就是上个视频在底下打出水口的时候挖出来的，可以看到这些石头特别的规整，是那个时候特意做水库出水口制作的，用矮匠打出来的石头。我就在想啊，这么大一坨的石头，也只有以前才有这么勤快的人。再反过来想一想，我们这个年代，那绝对很少有人能吃这种苦。这个地方还遇到一点麻烦，下面有一根自来水管，还导致这个缺口不能填石头，要不然就会把这个自来水管压破。所以我现在想了一个办法，就是把这个自来水管挖出一截，然后叫施工人把它转弯。我在自来水管上面的这个土层把它挖平并且拍紧，然后再搞了一个大石头盖在上面，这样等于说搭桥的原理，刚好就把自来水管给它空出来，然后又是石头搭的桥，还是比较靠谱，车子随便压几下应该没问题。石头摆好了，缝隙特别多，而且石头跟石头摆在一起没有什么凝聚力，这个时候就需要挖一点土，把这些缝隙全部给它填满，然后再用斗背去使劲的拍紧，仔仔细细，不要放过任何一个角落，全部给它拍紧。感觉土不够了，就挖一点过来，一边填一边拍紧。当路上填的泥巴跟石头全部融为一体之后，再把整条路全部给它剪一遍，尽量的剪顺一点，尽量的剪平一点，特别是路的两边，可以从中间把土扫到两边，让它两边高一点，然后再用斗使劲的把两边拍紧，这样两边的边上土也就会比较紧，路就会比较实在。路基做好了，就反复的把它碾压几遍。碾压了之后还没有完，因为土不够的原因，这条路基本上只有2.8米，这坡太高，而路又比较窄，司机开车的时候肯定胆子也就会小很多，可想而知拉土的效率也不会高。所以我就想了这么个办法，只把路的中间给它修出来，把路的两边留一点梗，
这就好像对号入座，每次车子下来的时候，到了这里，他开车就会有参照，自然的就会走中间，而且也不会有危险。这下坡这里特别的宽就无所谓了，只要简单的扫平就行。我思来想去，我感觉水泥路接口的那个地方强度还是不够，反正这条路剪完了还需要碾压，干脆就借这个碾压上下的机会，再挑一点这个细小的石头上去，再给接口的这个地方均匀的撒上一层小石头，然后再这样一坨一坨的把它摆放到位，并且疯狂的拍紧。这条路能想的办法我已经想完了，具体碾压起来的效果怎么样，强度到底够不够，下期带你们看结果。 OK， 老铁们，今天完美收工，有赞的点个赞，有关注的点个关注吧。